看一下。 还有一个尾巴很可爱，真的很适合你，好想把你带回家哟。哎呦，那为什么要打扮成这样？宅男士都喜欢养兔子吗？因为其实兔女郎就是大家印象中是很性感的，可是我选这一套是它带一点比较可爱的感觉，对，它是蕾丝，然后它也不会说太露啦，粉红色，是的，就比较可爱，还是走甜美可爱路线。 OK， 好啊，好，各位看清楚了 ，OK， 对，这就是鸡蛋妹的这个可爱的这个兔宝宝兔，OK， 好，来先到旁边去。好，来的是鸡蛋妹。来获奖感言讲2句吧。谢谢。没了，好惊讶，很惊讶的。OK， 那么给我讲一讲为什么叫鸡蛋妹的好不好？我的看法是这样哈，它本身具有非常清纯的特质，所以我一开始一直希望它持续走这个特质下去。但是到后来，等他穿了这一套之外后，他又展现出了另一种会吸引宅男人的特质。所以他一个人拥有2种哦，他这样真的。 清纯，但是又不很性感，但是又不是原来的清纯，我觉得这种是很难找到的。OK， 那其实那另外2位可以给我们简单的点评一下吗？为什么像现在那么好的本护士那么多人喜欢，没有想到他呢？女警官也是很棒。她整个很挣扎，你知道吗？她整个是谁都可以来，谁？其实我是支持他的，可是他们2个坚持就……你今天就是走一个不合群路线。你为什么坚持发财妹呢？ 我觉得就是因为现在很多玩家都上班族啊，他就回家很累了，那看到她这么漂亮，就整个充电起来，又有活力，感觉 OK。好，那么再次恭喜鸡蛋妹 OK， 然后呢，希望很快的可以在电视上看到就你们这个现在游戏的广告，看到一个精彩的演出。好，加油哦！另外2位也要加油。好，谢谢各位，谢谢。